中国和白俄罗斯雄鹰突击2024陆军联合训练正在白俄罗斯进行，联训将会持续到本月的19号，在靠近波兰边境的训练场举行。 这次联合训练以执行反恐怖行动任务为背景，在白俄罗斯布列斯特附近的训练场举行。布列斯特是位于白俄罗斯西南部，与波兰接壤。白俄国防部表示，联训将持续到19号，两国军队将会进行一系列的战略机动训练，包括夜间降落、跨越水障隘区以及在人口密集区域执行任务的。 白俄国防部表示，联训是要掌握最新的战术作战形势和方法，以应对目前复杂的国际形势。而两国军队在任何时候都会联合行动，不会独立分开。